人家是徒弟挨揍，师傅出马，怎么？你们少林寺是师傅挨揍，徒弟出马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小子，功夫进步了。 金刚指，你必须在对敌时，找出对方罩门所在地，用大力金刚指一击而中，泄其气，破其功，你才有制胜的希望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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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金钟罩，我照样收拾你！
降魔诛剑，慈悲在心。如我心生杀戮，魔虽死，而佛已远，是我所不为。我死而佛生，我死了，佛才会在我心中重生。